装修师指点，问及你的旧墙，你惯了把我电话写上。你得知错误时的尴尬模样，共往日会否同样？想粉饰了吧，就是那一年长，你说过想要重新保养，墙上是我们预计将来仔细画上，洗去或要遮上，我怕持续细想，跟你分离，竟不知怎会分离，竟不懂放下一个你，习惯的已没法预期，就当幻觉仍然细腻，那天空仍然很美。细细节无权来回味，再也不敢提起。不过分期，最细小一次分期，到底终怎样失去你，在这一刹未记起。假使因你代替生气，明白都不舍，决心不弃，或有着余地去终生讲爱你。